案子这么难，为什么要坚持？就是为了让老百姓心都热着。咱们这个职业跟其他职业不一样，都是拿命拼出来的。我当警察为了什么？不就是为了能破案吗？我们是刑警啊，关键时刻得顶得上去啊！那么多无辜的生命被枪杀，几千号民警日夜奋战，掘地3尺，我把它挖出来。我现在就给方局打电话。哎，别，你先别着急，再等一会儿。现在只是初步比照，还得做进一步分析确认。我跟曹阳再讨论一下，你等一下啊。啥？是不是了？喂，王然，哎，你说。曹阳，我这儿初步比中了一个姓顾的人家，稳妥起见，我觉得还得做进一步分析确认。这样吧，你让陶队带着资料到培兴来，我帮他试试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好，陶队，曹阳说你还得拿着资料再去趟培兴。还得去培兴？陶队，我根据王然他们的实验结果又做了进一步分析，现在结果出来了。王然他们呢，之前给出的结论是正确的，是顾家。啥意思？意思就是说，东陵案的犯罪嫌疑人可能就在这个家族里面。太好了，犯罪嫌疑人就找到了，快！不，也不完全。也就是说呢，这个嫌疑人他一定跟顾家有关系。好，行啊，这就往前走一大步了，对吧？哎，接下来干啥？接下来呢，你们还得回去找王然，他会告诉你们怎么找到这个人。这里面的技术还是挺复杂的。还得回去找王然啊。有了这个实验结论，那这犯罪嫌疑人是不是顾家的？一下不就能查出来了吗？是的，王然他们很快就对这个顾家的适龄男性做了排查，可惜全都给查否了。从那之后啊，他就开始走火入魔了，甚至把什么大清律都给翻出来了。我觉得他那已经不是再查什么 DNA 了，他简直就能写出一部中国近代农村社会史了。哎，反正这其中各种细节啊，我也不是很清楚。等到了地方以后，让他亲自跟您说吧。已经进余河了，大家休息一晚上，明天我们就到东里了。好，正好曹阳，你联系一下王然让他也去东里指导一下我们工作。好的，秦总，您这么说啊，他要听了，非得飘。杨队，哎呀，你好！哎，路上辛苦了，又见面了，杨队。来，我给你介绍一下啊，这是我们这个市公安局的钟副局长，王副所长。你好，钟局长。这是我们东陵县局的方局长，方文。你好，方局长。你好，王副所长。DNA 科室严军。你好，江山。哎，你好，江山。这个案子真不容易啊。哎，是啊，真是。来了。哎，周局，秦总啊，盼星星盼月亮，总算是把你给盼来了。这是县局的方局。哎，你好，秦总辛苦了。DNA 科室严军。谢总，刘处长，领导好。程树峰，雷主任好。好。那个陶维志呢？陶队。你说老陶啊？他还在平城工作的。我现在给他打电话，叫他马上过来啊。秦总，来，好，请。怎么了，杨队？
队秦总来了，叫你赶快回来呢。哦，马上，我拿个宝贝就回来。啥宝贝啊？我回去再说。案发以后啊，我们对东陵县14岁至70岁年龄段的人员进行了摸底排查，对重点人员进行了血样采集和比对。6年来，经过不断的回头看，人员底数不断澄清。你这些东西其实材料上都有，下面分头去看就行了啊。我想问一下，那个现场那个枣刺儿是怎么回事？哦，秦总，那些个枣刺当时是放在这个窑洞内侧的通道口，我们判断应该是犯罪嫌疑人用来遮挡门口，避免尸体被发现的。哦，曹阳，你把那个现场图片我再看。好嘞。这就是现场图。哦。那个这上面写着3个小女孩，其中有一个是被那个饮料瓶子堵嘴，然后窒息而死的，是吗？哎，是的。哦，那现场一共几个这个饮料瓶子？哎，小程啊，金总，当时我在现场，这个现场一共发现了5个。5个。那3个小女孩，她们拿了几个？哎呀，这个点还真没有查，因为这个痕检在瓶子上，没有发现犯罪嫌疑人的线索，所以就没再追这个点下去。那你能不能去家里啊，找什么人问一问，当时那个3个小孩啊，他们拿了几个瓶子去捉蝌蚪啊？是。秦总，这儿5个瓶子吗？对，5个。 4个？你确定？你问过孩子妈吗？不是，3个孩子为什么拿4个瓶子呢？那行，那我知道了。啊，秦总，确认了一下，当时出现场的民警的跟这几个孩子是街坊，他确认了一下，3个女娃娃一共拿了4个瓶子。哦，确认。对，拿4个瓶子。对，现场5个。那另外一个，他有没有可能是犯罪嫌疑人的？那瓶子在哪儿？那瓶口的检材取了吗？秦总，是这样，当时只取了瓶身，没让取瓶口。不过现在那瓶子全在县公安局保存着呢，现场的材料都在，疏忽了。那个小苏，曹阳，你们辛苦一下啊！今天晚上把那个所有的检材都复核一下啊。另外我问一下，这个方圆有没有那个视频监控什么的？查了吗？查了，只提取到一小段视频。当时有个男性跟着3个女孩啊，往下沟方向走，之后折返，又出现在画面里了。3个小时后啊，又有名男性从沟底上来，但是视频清晰度差，很难判断是不是同一个人。那视频我们研判过了，特录完了之后能确定就是同一个人。这些年我们一直没有放弃过对这个人的调查，但是到现在也没有查到。我觉得是犯罪嫌疑人的可能性不大，因为他当时啊能碰到被害人，他也能碰到下沟干活的人，但他们都说没看见。秦总，哎，你看，就在那边那个山沟那边，当时那几个孩子就在那边找蝌蚪。不是都有 DNA 了吗？还测什么呢？这是。唉，专家嘛，不按套路出牌，谁知道他们都咋想的呢？
老板。呀，买东西啊？这个矿泉水多少钱一瓶？这个3块，这个2块。哦，哪2个？2个4块钱。这小店一看时间就开得挺长了，7、8年了。哦，7、8年了。哦，你这个防盗意识还挺强的，还装了这个摄像头啊。没办法，小本生意不甘心。这一开店就装上这个了？哦，一开店就装上了。你的钱。这视频它能保存多长时间啊？10几20天，内存小。哦，谢谢啊，生意兴隆。慢走。哎，当年查没查这个店的监控视频？查过。是案发1个月后才收集的，但是视频已经被覆盖了。为什么呀？为什么1个月才去收集啊？当时都觉得案子条件好，有 DNA 有指纹还有足迹，就一门心思扑在了血样采集和做 DNA 上了，就忽略了视频采集。你看啊，现场多了一个饮料瓶子，那不是3个小孩，那肯定是犯罪嫌疑人呢。他携带饮料作案，那估计就是在附近买的，对吧？那附近这种店不多，当时如果你能顺着这个饮料瓶子倒查监控，很可能就会发现这个犯罪嫌疑人的视频，是吧？是，我们确实忽略了这套方案。我们总说那个这个新旧侦查思路和技术，哪个都不能忽略。你不能重视这个新技术，就忽略了这个传统侦查。现在只依赖 DNA 了，那当然没有人在意这些细节了，真相往往就藏在这些细节里面。是，钱总，我们6年来没有一刻松懈过。是，案子到现在没破，是事实。您这番话，让我们深刻认识到了，这就是办案思维的差异。希望秦总能给我们指导方向，争取早日破案。也不是大家不努力，实在是这个条件受限，大家一起想办法吧。这就是419案现场所有的检材，我们一直小心翼翼在这儿保管着。这是3个矿泉水瓶和2个饮料瓶，都在这儿。好，那我们开始吧。秦总，检材我们都已经复核过了，在其中一个饮料瓶的瓶口发现了嫌疑人的 DNA。跟现有的物证比对了吗？也跟其他的检材做过比对了，确定是出自同一个人的。虽然于事无补，但也算证明了检材是正确的。陶维志他们前面那么多的努力，至少是建立在正确的 DNA 数据上。你们辛苦了，早点休息。好。你们俩说说这案子到现在都没破，到底是什么原因？你们俩有想法没有？说实话，我就是觉得这案子给整夹上了。这案发时，各级领导和公安部门太过于重视，他的问题往往就出在这上面。来了领导太多，底下的人都不敢说话。这案子条件这么好，说是用 DNA 破案最多20天，他连最基本的摸排工作都没做。这做 DNA 又没钱，只能做血型，画了那么大的范围，人手又不够，这里面肯定有排漏。这总之就是无头苍蝇，这哪头都没着没落。我听说啊，说来一个专家就把之前的给推翻了，一有什么消息就赶紧去查。哎，反正也不是他们想折腾，因为时代在变嘛。现在这个新的技术和这个传统的办案模式在相互的替换。现在很多这个一线的办案人员对这个新的技术还是有疑惑的，但是很明显呢，这个旧的工作模式呢也有很多局限性。反正你用这个传统的办案方式办案呢，它要求要快，72小时之内呢就要排查。你用这个新技术办案呢，它要更全，范围啊什么的要求也全一些。但很多时候它不具备这个条件，你知道吧？是啊，这个人员流动性大，侦查范围啊它不好划定。谁能想到东林的案子居然在鱼河撞库撞出来了？你们俩分析的都有道理啊。其实这个案子啊，
是典型的新旧侦查思路跟技术手段，转换过程当中出现的一个典型案件。说白了，就是新旧交替出现的无措。啊，我们这次的这个疑难集案，首先要解决的也是这么个问题。对，其实就是这个问题。现在最关键的是要把大数据建立起来，要让这个新技术啊，要发挥作用。是老陶吧？江处，江处，陶队，陶吧？哎，刘成，哎，小张，好久不见，好久不见。陶队，这是我们秦总。秦总，没事没事，久仰你大名啊，终于见到真人了。踹开了吗？就那个真相的大门有没有踹开啊？快了，就是临门一脚了。临门一脚了。要不要咱那河边或者找个山坡坐下，我给汇报一下。河边山坡啊，别了，这样吧，没吃饭吧？我请你吃饭。哎，咱们边吃边说，好不好？走走走走走走啊！再来一碗啊！好，再来一碗。完用。你吃饱了吗？吃饱了，吃饱了。你们吃饱了吗？啊，我们饱了。那咱说正事吧。那个，从哪儿听起？那就从那个王冉找出来那个书城顾氏家族的适龄男性开始。啊。找到顾家的适龄男性呢，我就以为找到真相了。谁知道呢？万里长征，刚第一步。顾家的适龄男性能找的都找到了，怎么又都排除了呢？那按说那人就在姓顾的里边啊。这些适龄男性这些天，我们天南海北的都去见了。DNA 也做了，确实不是犯罪嫌疑人，这个就错不了。那到底哪儿出问题了？DNA 这个事情啊，学问深得很，深得很，不是我们一时半会儿啊就能搞明白的啊。市局今天打电话了。说是咱们这个事情啊，一啊，继续跟着专家学习想办法啊。二呢，就是不让再搞这个大兵团作战了，钱花的太多了，没钱了。哎，又谈上。大队，吃饭了。吃饭吧，你不要弹了，你弹了4年了，你这个曲子你也弹不明白。咱让裴兴找曹操那后人去。你不要想着去裴兴了，办案经费都没有了，钱从哪儿出？我自己想法子。哎，你有啥办法？我自己出钱。哎，干啥去了？买票，总不能让他一个人去吧？哎，我也去。行，就这个。喂，陶队，
你在单位吧？我在啊，怎么了？我到你楼下了。你跟曹阳下来，我请你吃个饭呢。啊？那好吧，那你稍等一会儿，我们俩马上就下去。啊。来，陶队，案子再难破也得吃口饭。对啊，陶队。不甘心呐，我是真不甘心。你说咱这时间也花了，这钱也花了，顾家的适龄男性都找过了，等这结果一出又都排除了，怎回事呢？是这样的，陶队 ，DNA 比对很复杂，也很严谨。我们比对过了，这些适龄男性都是出自同一个家族的，他们的 DNA 跟东林案嫌疑人 DNA 有关联，但不完全一致，所以就都排除了。这个不会出错的。下大功夫。那你说这个一开始确定的顾家有没有可能搞错了？这应该不会出错吧？这样吧，要不我晚上再跑一遍数据。陶队这么一说，我也有点含糊。你看这怎么回事？那这经不住问了，你这一问，不是咋又含糊了呢？说实话，你们这办事真的就不扎实。哎呀，那个小曹，别怪他啊，他这个人啊，现在有强迫症，现在一遍一遍洗手，晚上睡觉一遍一遍关门。甭这和稀泥，甭和稀泥。我说真话，小曹，你别怨我知啊，咱们自己人，现在说难听的，将来咱听好听的，行吗？真的，我谢谢你了，再跑一遍，真的再跑一遍，扎实了，行吗？你真的确定顾家没问题？我继续找，不再难为你，行不？好，陶队，今天晚上就再做一遍数据，你放心。谢了。吃饭吧，陶队，来。陶队，吃点东西。陶队，来，陶队，看看结果。陶队，上次你们走了之后，我又查了文献，重新收集了一些资料，刚刚把检材又重新跑了一遍数据，我确认顾家的 DNA 跟犯罪嫌疑人的 DNA 确实存在关联。哦，就是说从顾家找没错是吧？你看看，我说谁来着啊？你就再努力一下，不就证明顾家是对的吗？还是不扎实。不是陶队，不是这个意思。不，没怪你意思。谢谢啊！你看我们找了这么久，好不容易才比中了顾家啊！你看你又重新跑一遍数据，又是顾家没跑了，这不是说有希望吗？对吧？可是上次我听你们说这个意思，我听懂了，就是说这个比对，他确定他就是说我们这波人是萝卜。你们这边是这个山药蛋子，但是哪个山药蛋子有虫呢？还要进一步确定，是这意思吧？那咱现在说结果，就说怎么确定，怎么找到有虫这个山药蛋子？陶队啊，陶队，这说现在是这个样子啊，现在出来的这个实验结论，就说明这个犯罪嫌疑人跟顾家离得都不远，甚至都没有出五福，肯定是顾氏的后人。是啊，陶队，来，您坐，我跟您说。但是这个情况呢，也有可能很复杂，不排除抱养、过继，甚至婚外的可能，或者这个家族在网上还有没有其他分支？他们的先辈是从哪里来的？有没有可能在老家还有兄弟、有后人？再加上我们中国人的姓氏来源很复杂，赐姓、改姓、避难、收养啊，这种现象都特别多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这个不确定性就很高了。按啥意思？
就是这个可能性太多了。陶队，我是觉得呀，这条路不太适合再走下去了，因为现在这个报告上，很明显的就是说，这个嫌疑人他就是出自这个家族的。那就算是出自这个家族，这可能性也太多了，要么就是这个人就是这个家族你们没排出来，要么就是说这个人过继给别人了，你们没找到，还有可能是说，可能这个家族里哪个男的跟谁的私生子，这种很多种可能性。你们这工作量太大了。你们说前面顾家的适龄男性都已经让你们跑遍全国了，你们没有库，没有数据资料，你们怎么比对？跟谁比对？你们现在等于是一个人在做一整个国家的项目，况且现在国家都没有看着这方面的工作。不是，就是我们，你说我们没做到工作，我们做了啊，哪儿没做到？你们说我们做，但你这什么意思？就是说，这 DNA 就不做了？不是，是这样的，陶队，我给你解释一下啊，我们现在 DNA 线只能做到这一步。你们现在是想通过遗传去追根溯源，那就相当于是一片树叶跟一整个森林的关系，这真不是凭你们一己之力能够完成的。不是，这不你劝我的吗？哎，不是被老陶给绕进去了。您赶紧跟陶队解释解释吧。怎么？你告诉又被这个老陶给绕进去了。我当初可不知道。陶队，您听听我们雷主任跟您解释解释这个事。老陶，你听我讲啊，老陶。雷主任，哎，你快坐。哎呀，老陶，你这个事儿啊。就是我们这个小苏啊、小曹，还有我们整个这个团队，都非常伤心。说真心话，就你这件事儿啊，我呀仔仔细细的，我考虑了好多日子。我个人感觉啊，我是觉得你们把这个事情啊，就给想复杂了。这怎么？哎，你听我讲啊，侦办案件啊，它这个基本点就是缩小范围。就近原则，对吧？这没问题吧？对不对？你说从这个舒城到东陵县，400多公里，啊，你这跟东陵县有什么关系呢？你现在这个是干什么呢？查家族变迁史，你这不是破案，你这是搞人口学调查，你这是。我听这个意思，怎么你们现在都打算就说停了？哎，那不会。我就说啊，你说原来主任，哎，你别急，我不急。原来我们是传统办，我是传统办坚决拥护者，是你们教育了我这个 DNA，是最先进的，是吧？是一条捷径，1000年、上万年、1亿年，啪就给贴一块了。这个是最近的距离啊！对，外边的400-500公里算什么？哎，我跟你讲，老陶没问题，没问题，我们讲的都没有问题啊。DNA 呀，现在它在全世界，它也属于前沿科技啊。但是关于 DNA 的使用啊，它有一个科学的方法。不是，方法 DNA 它不是万能的。方法你们用。你们用，我这又不懂，没插手啊，没插手，你们用。不是，哎，我跟你讲，那个科学不是我们3个人定的标准啊，世界前沿都有一个统一的科学标准。我跟你说，你这话里话外就让我停，是不是？我跟你说，雷主任，停不了了。你们让我用这个 DNA， 我走到今天多少年了，走到现在了，对吧？我。哎，不用，你慢慢说。来，老陶，你喝口水。3个女娃娃，3个女娃娃都这么死啊！知道。3个妈妈都疯了，那3个家呀都完了。是。我走的今天没法子了，理解。没别的法子了，什么也别说了。哎，老陶，你别急，我不能停了这个案子就彻底没不会停，就成死案了。小苏，我不想再听这话了，行不？哎呀，不用，有什么事儿我负责。你真帮我忙，一定帮你。下回这个检测你给我便宜点，比啥都强。一定帮你，老陶。钱给我便宜点。放心，你放心，一定会给你便宜。哎呀，再见。哎呀，我的天，这真是个轴人。哎，你说我们这算什么事儿啊？满世界跑啊，这车都罢工了，
查案就查案子嘛，怎么查人家家谱上去了呢？小张，都这个时候了，这些话就不要再说了啊。不过老陶啊，你说，咱们是不是真的把这个简单的事情给搞复杂了？咱们啊，就是不要受某些人的蛊惑。怎么是简单问题给复杂了呢？咱这是复杂问题简单化呀。你看曹操那个事情，你们都看见了，上千上百年的人，就因为 DNA， 啪一下子就跟站在你面前似的那么清楚，这是捷径啊。那 DNA 的事情让 DNA 去对吗？对吧？咱跑啥呢嘛？这是线性思维。那王然那儿不是对上了吗？要说这是偶然，曹阳也验证了嘛。而且曹阳是反复确认过，是顾家人没跑了。现在这个事儿啊，我告诉你们，咱要说不去书城了，那才是脑子真有病。又去书城了？那咱都去了多少回了？哎呀，杨队，你不要讲了，你这个是平面思维。哎，你就看见咱从 A 点到 B 点 ，B 点到 A 点，再反复。那不是有个名人说了吗？成功是看似反复，但实际上它是螺旋式上升的。这个就是临门一脚。你看又是临门一脚啊！哎呀，可不临门一脚吗？哎呀，这一脚是真难呢。那个宋词说过，大辟啊，莫重于除情，除情莫重于检验，在今天就应该加上检验莫重于地人。行了，也不要说了，你就说咱现在去查谁？那个顾家那个四爷爷叫顾炳林，你看他岁数最大，知道事情肯定最多，是吧？而且这么大年纪，脑子不糊涂，从他那儿开刀。哎呀，行了，你不要说了，啰嗦死了。小成，你这个水温降下来没有？上车。跟我在一块儿长学问呢。哎。四爷在吗？四爷爷，大姐啊，忙着了哈。爸，找你的。四爷爷，看你来了啊！来，鸽子，给孩子吃啊！哎呀，真好，这院子收拾的干净。四爷爷，听声音晒太阳了哈。晒太阳呢，四爷爷。那个，那什么还记得吧？那天说，给你们顾家写个家族史，你那天说没空，今儿有时间吧？你这个人啊，太不实在了，还编瞎话呢。前几天你们来了那么多人，把我儿子弄去了1天多，还吼他了，这肯定是有案子。哎呀，大姐，有案子也没啥事儿，对吧？有案子就有案子呗，你就直说嘛，还弄什么家族史呢？我一听你们说话就不是我们这儿的，你们是临城的。哎呀，你猜得真准，我们就是临城的。哎，我跟你说实话，我们那边出了个案子，3个女娃娃让人给霍霍了。哎，你说这个事儿，我们不得出来去了解了解情况吗？啊？你知道什么，就让大爷跟我们说一说，我们也没有什么恶意。
哎呀，还有这事儿呢！真是。哎，爸，那你要是知道啥，你就跟他们说说吧。你到底想问啥事儿？就是那个，是得写一本你们那个家族史，就顾家那个，您那个顾家老祖宗的那个事儿，我想听听。好，我的老祖宗叫顾安礼，他有2个儿子，韦秦、韦简，这个村儿全是韦秦的后代。韦简那一阵儿在曹安村，韦秦有3个儿子，其中一个就是我的曾祖父。我们这个村呢，姓顾的人家都是我曾祖父的后人。就现在就剩这2支了啊。就剩我们这2支了。有那个过继的没？没听说。那个就是再往上倒，像您说顾万里是吧？顾万里老先生还有那个兄弟姐妹吗？没有，他是犯了事儿，从怀县逃过来的。从怀县？河东那怀县？那对。哦，那就是咱东陵县旁边了嘛。您说，犯事儿是啥意思？他年轻的时候跟人家打架，把人家的辫子给拽断了。后来从怀县跑到咱这舒城，过了些年，还有人找过他，说你回家吧，你那事儿，这官司他早就结了。他因为在舒城有子孙了嘛，不是？一直也没回去。您这老祖先就顾万里老先生，就是说他从怀县逃到这儿，他原来在怀县，是住在什么地方？您知道吗？具体说是，好像是顾家坡。顾家坡。哎，停，回去。拍黄瓜，花生来了。慢些吃啊。哎，哥哥们，听口音，你们是临城市的吧？啊，临城哪儿的呀？东陵的。哎，我也是东陵人嘛。拿来吧。啥？烟。没有。拿来3包，别赖皮啊！说有烟了吗？你看看我身上还有烟吗？没有烟。我有。来。不是，老板，你不知道，我跟他打赌，我俩看见你这牌子，东陵饺子馆，我就说，哎呀，这还碰见个东陵人开的饺子馆。他说那不一定啊，人老板叫个东陵，可能是张东陵、李东陵。我俩打3包烟的赌，我赢了，你给做个证。原来是这么一回事，你们可真有意思。疯子啊，拿瓶酒，在这地方能碰个东陵人，这是缘分，咱得喝一杯，是吧？对，快点坐来，坐。坐。他俩轮班开车，喝不了，我先干为敬啊！来，真是缘分。
啊，不容易。老板，听说你们书城出大美女了，真的？大哥，你说什么呢？我听不明白。这儿没大美女，你说你大老远从东陵到这地方开个饺子馆，你干什么？哎呀，你们可真神啊！我告诉你们，我老婆就是当地的。是吗？我就跟她一起来了。怎样？发一杯吧。哎，来，众美人计了是。来，哥哥们。哎，不会不会，谢谢。来个，来个。你们先吃，我去看一下饺子，好吧？饺子来了，这一块吃。哎呀，我天天吃。哎，哥哥们，你们是做什么大买卖的？啥大买卖？我们就是收红枣的。呀，收红枣的？我告诉你们，我们当地的红枣可好了。这2年干这买卖的人全都发大财了。你们知不知道？还弄了一个上市公司呢。哎，我们这儿赶时间来不及了，就是咱是好不容易碰见东陵人，你会做咱东陵大烩菜吗？哎呀，那是我的拿手菜，给来一个。好，多放点肉啊。好，啊，来，等等，出锅多搁点老醋了啊。好，没问题。特别好。哎，真是让你们笑话，草木皆兵。那时候啊，只要听见跟这个案件有关的词儿，有回我发现个写着东陵老醋的瓶子，知道吧？查了3天，神经病。